相见而不能见，闭上眼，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。相遇到的那一天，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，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，你的温度让我勇敢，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，且柔软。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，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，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，不再离开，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。Falling in love， 整个世界那么甜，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。Falling in love， 两颗心好勇敢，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。Falling in love。德福邀您观看高光时刻。哦，再见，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哎，拜拜。嫂子再见，淘气。享受德福，探索尽愉悦之力的故事。德福，中华阿萨姆新年顺到家，统一阿萨姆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，自护卓越可见，万千中国妈妈信赖的爱他美卓奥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。微醺的人有开心的年 ，Real 微醺邀您观看在暴雪时分。也不太几件脏衣服装装样子。江阳说，他以前见过你。哦，对，他跟我哥在国内打比赛的时候，我们见过2次。你哥这些年还好吗？挺好的。我哥前2年觉得俱乐部地址不好，就开了一家新的。我舅舅就退休了，只是投资了一半，其他大决定都是我哥做。我跟你说了，这儿洗衣服太费事了，都得烘干。我昨天那个羊毛衫我直接给我烘炸毛了。哎，不行，那什么，我等衣服了，等会儿回头再给你打。哎，好。怎么都要1个小时才能洗完烘干吧？这1个小时不会就这样干坐着吧？为什么不说话？你也没说。再听你说。说完了。我不知道你想听什么。随便聊，都是朋友聊天，你搞得这么严肃，我都紧张了。
我认输了，可以说话了吗？都装哑巴到现在了，还是继续装的好。我们要不然上去吧，还要等1个小时，坐在这里也没事干。上面人多，不方便说话。在这里你也没说话呀，不都一样吗？问你个问题，你问。什么问题啊？搞这么深。你有男朋友吗？或者说，看得出来，我想追你吗？是不是信号不好？啊？这里信号不太好，我出去吹下风。我说老妹儿啊，你俩刚才搁这儿也不吱声，我寻你俩哪国人呢？这是吵架了？哎呦，瞅这气呀，嘎嘎低呀，我都想哼歌啊！不是开玩笑的吧？可以没人这么开玩笑啊？隔空就算了，还是面对面啊！我说，各退一步，啥事儿不能好好商量啊？我们不是。哎，我懂。现在这小年轻处对象，谁和谁都不容易，尤其是你们这种身在异国他乡，那更难。谁不是爹妈宠大的孩子？但是妹儿啊，哥得点你一句，两个人呐，要是真心在一起，必须得先学会互相谦让。不是哥，你误会了。哎，我懂。走了。哎呀，你懂啥呀？别溜。哎，好好的。啊，谢了。
拿件衣服下来，不要你，要安妹。我闷，你比我更闷。10几年没见了，没话跟我说。你叫我下来，不就是不想听他们开你玩笑吗？我虽然不说，但我心里清楚。懂事了。也长高了，比我都要高了。为什么不联系我？路不同了，怕联系了没话说，反而尴尬。行了，像什么样子？你这样让别人瞧见了，我还怎么找媳妇儿？去你的！安妹啊，安妹，你在东兴城是怎么服众的？我又不是江阳，我不需要服众。话不是这么说的。江阳是东兴城的老大，你作为他的后盾，要撑住台面。都教你啊，楼上那么多孩子，要有老师的架子。用你教啊！我现在带的学生比你以前带的多了都。哎，那个呢？什么那个？就孟小冬他妹。人家叫英国。啊。洗衣房呢？有他哥在，你们能成吗？要不你们先地下谈着，不让他哥知道。什么地下？还没谈成呢。我看过他看你的眼神，迟早的事儿。真是懂事了啊！嗨，拜拜，我们走了。哦，再见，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哎，拜拜。嫂子再见。淘气。打扰你们了。哦，不会，有空常来。林阳在楼上呢，我送送他们。走。拜拜。有空常来，我在说什么？上周你走，我说好了请你吃饭，有空吗？没空也没有关系，我就是随便问的。那个你继续，下周也行，都行，没事。不就是顿饭吗？我慌什么？不用
约个时间吧。明天10点出发 ，OK 吗？或者10点半吧。10点。明天见。明天见。你刚干嘛呢？站门口回味这么久。我说你这进度够快的呀！你们在洗衣房约会不没多久吗？嘘，闭嘴！早知道刚才就应该我下去送衣服。陈安安这个人，3竿子打不出一个屁来，问他半天也说不出4、5、6，白白浪费了一个偷看你们约会的名额。你要再废话，今天晚上你睡沙发。我约了人。这么晚出去啊？会不会不安全啊？没事。遇到对的他，就要直球出击。小果，你想喝你喜欢的草莓牛奶吗？或者说看得出来，是我想你了吗？对他心动，就是想和他分享一切。你也来一袋吧，蒙牛草莓牛奶，牛奶美味，营养对味。过吉祥年，喝红罐王老吉，王老吉邀您精彩继续。新疆番茄是个宝，来碗茄皇错不了。茄皇邀请您精彩继续。正义，救命！那个，就是以前如果有人跟你表白的话，你会怎么说呀？林阳，你小点声行不行？你跟我性格相反嘛，你说的话我能清醒一点。那个你跟我说说，他都跟你说什么了呀？他怎么跟你表白的？看得出来我想追你吗？这听起来也不太认真啊。有吗？如果假设啊是认真的呢，你会怎么说？那这得分情况吧。如果说我喜欢他，那我就会说，啊，是吗？我怎么没看出来啊？要不然你再表现的明显一点。要是我不喜欢他，那我就干脆直接不理他，我让他自己找个台阶一下，就翻篇了，这事儿啊也就当过去了。哎，你赶快跟我八卦一下，他到底是怎么表白的？那个信号不太好，我听不见了，我先不跟你说了。你听雪飘过的声音，让这个冬天动了心。好甜，空气里蔓延，用一句晚安，梦里见。
记得住我们的缘，我不想错过任何与你的相见，我不想等到来年春天。还没睡啊？看点东西。明天见。明天见。还是10点吗？对，10点。好天，空气里蔓延，用一句晚安，梦里见。吃吗？糖？吃吗？许愿，下一秒出现，用一个拥抱画个圆，许愿。见着有人。那个真像我妈呀，每天在客厅里给我守门。我要是不回家，她就不睡觉。深更半夜的，你不怕蛀牙呀？小美女感动吧？你给她守门。你睡不睡觉？哦。买了一堆糖，也没想好到底怎么办。你有男朋友吗？或者说，看得出来我想追你吗？我是有事才早起，你怎么不多睡会儿啊？约了人吃饭，10点。大哥，你是不是看手表了呀？现在才几点啊？这星期没怎么事，太累了，怕一觉睡过去就是一上午。洗个澡吃饭还能清醒一点。是面试吧？
紧张不？哎，没事儿，你这个大学霸还怕这个呀？不过，你要是真面试上了，是不是至少是5年到的这边工作的呀？我走了。是在等洗手间吗？哦，你用完了？要不我先收拾一下，然后你再洗。不用，我不洗澡。不，我昨天晚上洗过的。嗯。他竟然用的是刀片，不是电动的。手要抖的话，不会刮破吗？早饭一起吗？好呀，谢谢。后腿。谢谢。真厉害。谢谢。我特意问了我闺蜜，她说这家的龙虾意面最好吃。好像我们今天一起吃了2顿饭哎。还真是。不知道的以为我追你，话这么少。我一会儿吃完饭就直接去车站了。你今天就要走吗？对，晚上约了教授。那赶紧吃吧，不说话了。没事，不着急。
吃个饭的时间还是够的，慢慢吃，没那么着急。又不说话了。怎么了？我们北城来了个教练，是东新城过来的，姓许。他说知道你。他跟你说我的事儿了吗？那你有什么想问的？你当初为什么退役啊？他没跟你说吗？我为什么退役？没有，我们没聊几句。我其实就是好奇，你从东新城出来，为什么不换一家球社呢？才知道原来你成绩那么好，不继续多可惜啊。当时就是突然想读书了。哦，我小时候认识2个朋友是女选手，她们也是突然想读书，然后就退役了。其实我觉得也挺好的。Hey, excuse me. Can you take a photo for us? Sure, of course. Oh, thank you. Here. Thank you. Would you like me to take the same picture of you? Yeah, sure. A bit closer. Okay. Thank you. 我看看。放进去。我去车站坐那边的车。哦，好，那你快去。注意安全。好，安全。千万要是最好的车，有报站有电子屏，千万这次别坐过站。前面。前面走。这里。Hello, I never was so sure to say
不是赶火车去了吗？我担心你会做错。电车我能看到外面，错不错？下一站你就赶紧下去吧，别耽误你赶火车了。昨天。 We are arriving at the station. Please prepare to exit. 这一站好短。你到公园告诉我。你到了，别告诉我。 好。喂，哥。喂，喂，哥。那个，我信号不太好，我等一下再给你打吧。喂，喂，哥，你没信号了？有。训练计划完成的怎么样了？我听说你一开始过去耽误2天训练，为什么？这是你第1次国际大赛，成败在此一举，知不知道？我知道，那是一开始，我现在每天都按时训练了。你知道我最不喜欢什么？ 最不喜欢找借口，所以不要找借口，好好训练。如果我再听到不好的消息，我就直接飞过去找你。啊？不用了吧？你那么忙。我的意思是你不要因为我的事耽误你的工作嘛。好了，好好训练。不会真要过来吧？ 他还要备战比赛呢，肯定过不来。放这儿不会生锈吗？随便动人家东西也不好。
我到了。真是个说话算话的人。我也到了，在家。还有，昨晚你的消息我看到了，我没有男朋友。知道。怎么可能知道？谁告诉你的？你问过我弟？你如果有男朋友，今天不会和我出去，合理吗？这个推断。那是当然，我可是有底线的。你回来了啊？对，你这是刚回来还是要出去啊？我刚回来。哦。我进屋了。什么事儿啊？让姑娘这么开心？在洗手间门口傻笑，我瞅了半天也没懂他笑啥。哎，对了，你那刮胡刀我给你收起来了，搁洗手间也不用，跟炖了。作为回报，你告诉我一句，亲了没？Hey Leng, what's up? Hey, how's it going? I'm good. I heard that you're going to stay. Oh, great. Actually, I haven't made up my mind yet. Haven't decided? At first, I was considering staying here for a few more years. But I may need to change my plans now. Is it because of your parents?我知道